2000万漂白，不只小禎。港台女星都曾为爱改变自己。小禎瘦身20公斤，据传是为了老公李进良而想变得更瘦更美。演艺圈中不少女艺人也曾经为爱改变自己。前天王嫂乐基儿与黎明相恋时，传出观念保守的黎明不喜欢她身上的刺青，还曾对她说叫身体发肤受之父母等话，甚至不惜以分手威胁。后来她身上的刺青不见了，外界怀疑是她听了黎明的话，为了爱老公才去除掉，不过两人最后仍旧步上离婚意图。